路就有多宽。欢迎收看中天新闻两岸中国梦，我是卢秀芳。世界卫生组织的统计显示，2018年全球近视人口有14亿，那么其中呢大陆就占了6亿。北京学者也提出了预警，到了2020年，大陆大概有一半的人口都有近视，尤其是青少年，他们的近视率呢全球第一。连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都担心，他要整个社会动起来，共同呵护好孩子们的眼睛。但是现实面当然很困难，主要是因为电子产品的声光刺激无所不在。一个寒假过后呢，孩子可能就变成了四眼田鸡。目前大陆的高中生跟大学生超过70%都戴眼镜，当然这是危机，也是一个商机。来自台湾的老字号眼镜集团引进了人工智慧 AI 系统，开发了电子病历及时传送，让眼镜行不只是卖眼镜，也升格成为医疗新平台。教室里小朋友个个正襟危坐，认真写作业，仔细瞧紧闭却分别绑上红黄绿三色丝带，这是怎么回事？眼离书本一尺，拳离书桌一拳，手离笔尖一寸，这块呢是我们严格按照正确的坐姿方式来开。距离不足，丝带一弯，提示学生该抬头挺胸，颜色是来区分视力好坏。而为了孩子们的灵魂之窗，可不止这一招。一年级年纪小，用的是托住下巴的坐姿矫正器，要是视力已经拉警报，校方则会安排上护眼课，带上近视防治仪，每天进行30分钟的物理治疗。每年对新一年级的学生在开学初进行这个体检，其中有两个重要的指标我们特别关注，一个是视力，还有是孩子的体重，这样呢做到观考前移，就是早发现早预防早干预早治疗。北京这所小学从2010年开始实施，8年下来，学生的视力不良检出率从原来的55.03%下降到43.8%。校方心机用尽，全是为了防治近视这个新国病。根据世卫组织最新的报告出炉，中国大陆的近视人口已经来到6亿人，占了全国人口的1/2，其中高中生跟大学生近视比率已经超过了70%，世界排行第一。至于小学生也来到了50%。因为电子产品太多，学习任务特别重，然后每天近距离用眼的时间特别长，同时呢户外活动现在也特别少，所以就造成了近视眼发病率居高不下。近视人口多也代表大陆视光行业蕴藏的发展潜力。它也是一个装饰品吧，就像你的衣服一样，你可能要这个去搭配的去戴。随便配一副眼镜可能得700-800，但是你在镜课的话，你可能我700-800的话，我可能买2副。来自台湾的老字号眼镜集团推出快时尚品牌，主打优质评价、快速流通，镜框加镜片，台币2-3千就能搞定。现场验光，当场磨片，30分钟取件，比起网购等待快递更胜一筹。除了迎合时下年轻族群把眼镜当配饰的需求，还进一步与人工智慧相结合。测右眼的时候，我们看着这个三角形不要动啊，动脉硬化啊，我们看到这个动脉的血管上中间有一条亮亮的反光啊，这一条亮亮的反光如果它太宽了啊，几乎快占到整个血管的宽度的时候，这个证明你的血管壁的弹性已经在开始下降了。不到2分钟，透过这台眼底照相机 AI 系统，就能从视网膜照片中血管神经的分布状况检查眼部病变，甚至能快速筛查出如糖尿病、高血压等30多种慢性病，准确率高达97%。像 AirDoc 到目前为止，它总共已经筛查超过1000万人了。AirDoc 现在的算法呢，等于一个人类医生760年的门诊量，它能够很快，它能够把大量的数据收过来以后，它也能够自我学习啊。那当每一个病种它学好以后，它就可以再往下一个病种去延伸。完成检测后，消费者手机会自动收到专属视力护照，比起传统病历或手写或列印，不止晦涩难懂，还容易丢失。这份微信里的数字报告能走到哪跟到哪，一系列的可以让我看到一下我眼睛的变化，
就觉得蛮神奇的。而一旦在门市发现潜在病征，系统可与第三方医疗机构串联转介，让全大陆1200家分店摇身成为消费者的健康管家，连带提高销售单价多三成。大陆的眼镜店大部分还是处于在卖东西、卖眼镜的状态，但它真正最大的保障，它真正应该做的本质是把专业做好，把医疗服务这一块给做好。这个做好了，我觉得未来才会有一个更好的一个发展。伴随近视族群与日俱增，大陆眼镜市场规模也从2014年的610亿人民币到2018年的750亿，2020年上看850亿人民币，近4000亿台币的大饼，怎不让人拭目以待？近视的人得戴眼镜，但现在呢，很多没近视的人也戴眼镜，因为它成为时尚的配件之一。而全球的眼镜呢，有一半是来自大陆江苏的丹阳。丹阳县人口不到100万，它是在江苏省的南部，在这个南京和上海之间。2000多年前，秦始皇曾经亲自到这里来寻找龙脉。那么现在呢，它是著名的中国眼镜之乡。全球每2个人的镜片当中呢，就有一个是来自这里。那么这个亚洲最大的眼镜市场集散地，整个光学产业带动了405亿台币的商机，在去年它也成功挤进了大陆100大最佳商业城市。今天来这里挑什么东西啊？我买的那老花眼镜，买的太阳镜，买了2副眼镜，还买了4副了。袋子里满满的战利品，男女老少们通通冲着眼镜来。因为我感觉大陆这边这个眼镜啊，在丹阳这边它的性价比最高，而且我感觉它的品种啊也非常齐全。我是专门从南京跑过来的，特别从南京过来啊。那特别来到丹阳的原因是什么呢？因为丹阳很出名啊。是江苏丹阳一个靠眼镜撑起庞大商机的眼镜之都。目前呢，我们两个眼镜市场呢，有从业人员大概是有6000余人，有1000家左右的商铺。2017年的这个销售额大概是在60个亿左右。这个数字算一算，就替丹阳眼镜商城挣进约270亿台币。据统计，丹阳一年产出2亿副镜架，占大陆总产量的1/3，镜片达3亿副。这个数字是大陆总量的75%，全球总量的50%。换句话说，全球每2个人戴的眼镜，就有1人的镜片来自丹阳。基本上就是说，我们在大陆所有的眼镜商城来讲，是属于最大的集散地了。正因有着地利之便，作为南北重要枢纽的丹阳，起初是邻近的温州商人嗅到商机，将当地的眼镜大量销往上海、南京、北京，甚至海外。如今这里卖眼镜也走向高端化。这款就是 Lotus， 目前在我们店里是最高端的，全部 K 金，它的比例是75/25比例，那就75%的黄金，25%的贵金属。16万人民币起跳，约72万台币的精品眼镜，从选货验光到取货，短短1小时就能完成。有别于其他地方配眼镜，少说都得等2至3天，这背后得仰赖完整的产业链。我们在零售终端来讲，我们享受了一个很大的一个便利之处。那在这个便利过程当中呢，第一个是工厂就在我们附近，所以说我们在所有的零售行业当中来讲，眼镜城当中有很多很多的款式可以供我们的顾客进行选择。而这片眼镜蓝海，台湾品牌也没缺席。作为亚洲眼镜产业最大的集散地，台湾企业也选择在这边拓展事业版图。光是在这个厂房，一天最高峰能够产出1万副的镜架。你每天都在这里做多少副镜架？一天像我们一个人正常情况下是600副到1000副。要注意这个框面前后扭曲，然后这样子倒佛，这样子平。这个生产基地正是台湾上柜公司金可国际1992年来到丹阳设置的厂房。当时东南亚70%的高价眼镜都被南韩厂商掌握，台湾企业以大陆低廉的劳动力，掌握成本优势，报价比南韩低3成，很快就抢走南韩订单。
早期的时候，在整个亚洲，除了日本以外，中档以上的眼镜呢，是跟韩国是一个比较匹配的一个对手。然后，所以相对来讲，把台湾的技术带到丹阳来之后呢，在早期它是有很强的竞争力。凭着这股实力，不仅拼外销，也站稳大陆内需市场。目前生产的镜架在大陆的市占率排名第二，这因有着深厚的产业支撑。不仅台商选择在此插旗，大陆唯一的眼镜博物馆也落脚丹阳。这个呢，就算丹阳第一代的制镜机器。这些老古董和各种镜片在这里向游客诉说丹阳眼镜的前世今生。那我觉得眼镜它是一个很具工匠精神的一件传承的制品。那我希望这个博物馆能够给开放给更多的人，让更多的人感受到我们中国眼镜的一个发展。这样的发展让丹阳这个人口不到百万的县级市吃下全球眼镜市场的半壁江山。光是去年，当地整个光学产业年产值就冲破405亿台币，这股经济力不容小觑。近视的年龄越来越低，那么现在呢，有不少小学甚至幼稚园的娃娃也戴上了眼镜。一旦知道孩子罹患了近视，家长呢往往很惊慌、很抗拒，总是想着是不是有别的方法可以挽回。而商人们就是抓住了这个心理，衍生出了形形色色所谓近视的康复机构，花招百出，也危机重重，一个疗程动辄台币上万元。你看看你，除了每次考试得第一以外，其他方面有点弱。不可能。你看看你，离开了眼镜，连老师是谁都不知道了吧？我能认识你，小白老师。大陆网红影片调侃小学生戴厚重眼镜，孩子近视的远虑成了父母的心病。什么中医的那个梅花针啊、耳豆啊，还有那个什么那个艾草那种救眼仪啊，都试过。只要能够把孩子眼睛赶快抢救过来，花点钱也无所谓。有需求就有供给，但问题真能解决吗？探访北京、天津、石家庄、徐州等地，针对视力问题的康复机构集中在小学附近，每所校园周围100公尺内平均就有3家。经常让咱那个公园就地取材吧，走鹅卵石，孩子没人发个脚套，对这个穴位好，就刺激穴位呢。100下以上，每天动100下以上，对，这不可理解。一个疗程动辄2000-3000人民币，几乎花掉10000多台币。有仪器，要吃药，还有专人按摩，号称3个月就有效果，看似给孩子提供更多摘掉眼镜的可能，其实暗藏玄机。以前嘛，都是敷上去那个眼睛以后，有一个仪器类的，然后给你加到那个药棉上边，好像震动刺激眼睛，然后就说这样的效果好。有一天我突然发现他们都不用这夹子了，没有人回答我，别的家长告诉我说人家说现在孩子太多，加上那个太不安全。你说这不是蒙咱们了吗？眼部按摩仪器销售海报标明每天10分钟，4星期摘掉眼镜，卖家向消费者承诺坚持使用视力就会恢复，希望呢利润一年的话大概在110万左右。近视眼啊，实际上是眼睛眼轴变长了，变长了呢是不可能变回来的，目前还没有一种方法说近视眼可以治愈。不肖业者利用家长的烦恼赚取利益，视力康复机构乱象丛生，治标不治本，还是要遵从医师指示。43，我们班现在有多少个孩子戴眼镜？大概有一半了。大陆各种长假期，眼科门诊大排长龙，小小患者占据半壁江山。白发苍苍的医师都还没戴眼镜，他检查的小患者都能当他孙女了。北京同仁医院8个眼科门诊患者90%是青少年，干脆设置儿童屈光专台。眼科门诊有一个专有名词叫迎风度夏，不少孩子被称作三门学生，也就是出了家门进车门，出了车门进校门，根本缺乏户外活动。上海中小学让孩子戴了特制手表统计晒太阳的时间，因为紫外线刺激多巴胺的代谢，能控制眼球轴距，能够每一天增加1个小时的户外活动时间，那我们发生近视眼的风险就会降低2%到3%。大陆教育部门喊出2030年青少年的近视率要降到70%以下。韩国瑜主政的高雄市目前是台湾热议的焦点，他不但要发展爱情产业链，同时也希望未来能够发展观光医疗产业链。
其中当然陆客呢是目标族群之一。中国大陆一年到海外就医的人数已经超过了60万，以人均支出50000人民币来计算的话，商机呢就高达了总共是300亿人民币，折合台币呢是1320亿。而随着收入的提高，大陆民众越来越在乎医疗的品质。这几年有不少台湾医生纷纷西进，不管是技术态度都建立了良好口碑，再加上同文同种沟通零障碍，比起欧美日韩有更大的吸引力。2-1，面对镜头搞笑卖萌，超级放得开。他是自称冻龄科医生的 Amy 李冠慧，不止在对岸网络拥有高人气，抖音粉丝超过20万，门诊更是排满满，得一个月前预约。疼痛的时候会安抚我，然后我也会很放心。Amy 来自台湾，北京大学医学院毕业，因为学历不被台湾承认，于是留下来执业，亲眼见证这十年来大陆医美行业的蓬勃发展。比较夸张的说，真的一天是有差不多快40个 case， 说就是这边的美容市场大概是差不多5000亿人民币吧。我觉得现在应该会再翻一翻。对于韩市长提出高雄发展医疗观光，他认为台湾医生态度亲切，与大陆同文同种，比起欧美日韩沟通无障碍，尤其是高 CP 值，对陆客很有吸引力。可能你去算个差不多4-5倍。中国大陆一年进行海外就医的人数已经超过60万人，其中进行像是癌症在内的重症治疗就占了40%，其次是健检，有24.6%，至于整形美容则占了12.8%。黄志坤，台中中医大附设医院国际代谢形体医学中心院长，是亚洲减重手术权威，同样进行胃绕道手术，利用腹腔镜能大大减少疼痛，降低感染几率。这跟传统的那种开腹手术来比较的话，它的恢复会非常快，通常这个病人在医院待的时间大概只有2-3天。为了推广台湾医疗，几年前与大陆医院合作成立团队，除了转接大陆病患前往台湾动手术，也趁休假来到北京开刀。尽管费用20万人民币起跳，光是2017年，北京、台湾两地加起来就帮近300名陆客开刀。包括癌症医疗，像减重手术这种比较重症的病人，其实台湾有非常好的医疗设备，很好的医疗人员团队。但是国际医疗观光要做，我相信需要一些配套的措施。就我刚刚讲的医院的共识，医院设计的平台，那我们要面对的国家。比起医美，台湾高端医疗前景看俏。黄志坤透露，过年后就会南下高雄筹设新据点。海洋城市可以发展很好的观光的这种条件，所以如果把医疗带进来，我相信是有很好的机会啊。有大陆媒体报道，陆客从事医疗旅游的人均费用超过50000人民币，是单纯出国观光的5倍以上。以60万人计算，商机高达300亿人民币，约1320亿台币。高雄发大财，拼经济，一起来。除了台湾医生在大陆受欢迎之外呢，也有不少学生前往大陆学医，特别是中医，学习传统的御医手法，像是宫廷理疗术。过去呢，有许多神奇的传说，两岸医学界相互切磋激荡，也擦出了不少火花。欢迎。罗汉根是一位退休校长，夫妻俩透过在美国硅谷工作的儿子引荐，从广州到了北京找台湾医师吴立信扎针。治疗期间，吴大夫提供房间给认识的外地病人免费住宿，平日里病人帮忙打理庭院，谈到扎针就害怕。对我是不太留针的，而且是很准的月份。哇，就是扎到那个地方，整个弹起来就。罗校长脾胃不好，肚子经常胀气。治疗期间，吴医师让他只吃糙米浆，连水都不喝。罗校长认为吴大夫的功力最重要的是辨证。他体悟出一个道理：中医是调动你身体内部去治自己的病，自己能够回归自然，那病人也是一样可以。所以我一直在宣传那个糙米浆，就是让自己的肠胃第一个7天必须得喝糙米浆配合扎针，这是我最坚持。吴医师说，要求病人忌口看似简单却激烈，能够坚持的人并不多。金城名医馆是公立医院，相当于过去的太医院，必须有传承主任医师以上的级别才能进得了。吴立新是唯一的一位台湾医师，病号满档。那如果一生气一挤压，你横膈膜一挤压上来，
就直接破坏你的甲状腺，直接破坏你的支气管，直接破坏你的会厌，所以你常常吃东西会呛到。哎，对，你咋的？太神了你。吴立新有中美两国医师执照，他发现现代人饮食都吃错了，麻油与面线相克却经常上桌。他让年轻医师跟着实习，这位同样来自台湾的范弘毅医生毕业于北京中医药大学，师徒对西医保持开放态度，借助仪器周波原理通畅经络。这个导头这边是正极，下面一个负极板，它体内产生正负交换，正负交换就产生热，那它一热的话，下面的细胞就活化，那中医讲的气血通畅，活血化瘀。看病教学是吴立新的日常，即使每天车程来回3小时，他坚持住在郊区。吴立新的人生哲学与医道相通，胃是中土，土养好了，庭院自然生机勃勃。院内的薄荷、玉米、南瓜都是有机的，麻雀飞来吃果子，食物链形成善的循环。洪文从美国到中国地球绕了一圈，遇见中医师隋强。隋强要学生练习站桩，一心二用。他师承于国家级名老中医脏腑科、宫廷领军术传人的正负疗法。脏老身边啊，这么多年，深刻体会到正负疗法在临床运用的特点，使患者不知其苦，方为手法也。宫廷理经术源于雍正年间，御医在皇宫一个不小心就会掉脑袋，怎么治病又能保命？一套轻柔不会用痛、皇亲国戚的手法就这么被琢磨出来，通过腹部对应在穴位上的极快速震动，从而产生治疗效果。这个振幅啊，是我师傅的一个独创的一个疗法，它的最大的作用呢是调节，从西医角度上说调节我们的内分泌，从中医角度上调节说调补我们的肾源。它的频率啊有几种频率，在我师父我们这一个频率是在400到450次，因为人对这个频率特别有亲切性，所以这个频率对人的感觉最舒服。老祖宗研究的手法经过千锤百炼，动作看似简单轻松，上手却很难，因为现代人想的太多，得失心太重。宫廷理经术过去非八旗子弟不收，如今传扬开来，大陆各省市学生2个星期到北京上课一次，一年学习至少得花费40万台币。隋强收弟子的观察重点是品德和发心。师父请您用茶。其他在座学生多数已是职业中医师，师生之间教学相长。尤恒文感到中医博大精深，有理论有实证。我体验到那种完全放松的状态，然后在那种状态下拉琴或者是表演的感觉又是跟以前全然不同的。音乐其实是一种天地共振的频率还有节奏。富一柄的洪文已经从中医粉变成专家，这位茱莉亚音乐学院大提琴演奏家即将出版《中医与道家思维》新书，希望透过音乐和中医帮助更多人。你所收看的是中天新闻两岸中国梦，接下来提供给你这个星期受到关注的大陆重要新闻。每年地表最大的人口移动，大陆春运从1月21号起一连40天，这次总共运输有29.9亿人次，相关部门全面备战。截至去年底，大陆总人口已经逼近了14亿大关，但是性别失衡，男性呢比女性多出了3000多万。此外，全大陆总共有1.45亿独生子女，养家的压力沉重。那么今年元旦起，所有独生子女，凡是领有独生子女证的人，每人每年可以补助2400元人民币。也谢谢您的收看，理解大陆，关注两岸，请您持续锁定两岸中国梦。我们下周日早上9点30准时再会。